亲们，你们说我有没有可能是一种炸火？我今天是已经连续咳嗽第3天了，但是体温一直都在37度左右，然后没有啥特别大的一个波动，就目前状况就是能吃能喝的，就是感觉啥也没耽误。我身边人都已经倒下了，就目前还是我自己这一身屹立不倒的，也不知道具体啥情况。现在他们说这疫情病毒侵袭就跟考试似的，考得好不好，答不答啥的，看看你的症状明不明显。就我目前就也没有什么太大的一个状态，就多少这咳嗽好像对疫情这个病毒有点敷衍了，就也没有达到像他们那种咳咔哎呀妈，就这种状态。我就是咋还这样呢？也不知道啥情况。如果他们这一波全都好了，你说我能不能再病倒了吧？这不都相当于2次补考了吗？这么严重都挺过来了，你说他们好了吧再倒下，那不就废了吗？能吗？不能吧？我觉得不能吧。他们现在目前都倒下了，说可难受了，浑身滋儿拉疼。我现在除了嗓子，我就嗓子呼噜呼噜的，尤其早上起来的时候特别的难受，而且我这2天淋巴，就是耳朵后面的还有呢，就是好像淋巴积毒了，就不知道是不是这个影响的，落下眼了，呼呼胀，就耳朵后面这一大堆。就现在能看着这块吧，这块已经挺明显的了，这边还有呢。然后我那天在这个鼻子这块长了一个细胞，我觉得我不能这么不合群吧。我现在就庆幸能不得就不得吧，但是我又怕2次复发，他们都好了，你说万一我再得了怎么办啊？有点害怕。那天我看我朋友下班回来，然后给我拍地铁1趟车，一个人都没有，多吓人。